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IY 维修师。这次又是后台私信我们的一个朋友，他说他的小米电池由于时间长没有使用，现在不能用也不能充电了，然后发过来让我给他看一下。这个是小米后期的新款吸尘器上的，好像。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看看到底怎么样。果然不能用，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接下来再充电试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样情况。连接上充电器没有任何反应，显示灯、充电灯也是没有任何亮的。看样子这个情况还是比较严重的。我们接下来拆开看一下。这种吸尘器相对拆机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几个卡扣拿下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拆开的内部电池，大家看一下做工怎么样。用的是三星25瓦2500毫安的电池，焊接裂片感觉都还是挺工整的。我们接下来量一下电压，0.9几伏。这个3.9有电压呀，这个也3.9伏，也是3.9伏，哎，都正常，也是3.9，都是3.9伏，就第一个电池是0.9，就这个不正常，真是奇怪了。我们来充电看看，哎，这个电芯里面好像是有电的呀。我们搭在上面不搭在上面，它都显示有电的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我们接下来检测一下看看，难道是这个裂片有问题？我晃一下也没看出来啊。我再来试一下，哦，看出来了，裂片没焊上。我去，这裂片是厂家没有焊上还是后期脱焊的？我现在都搞不明白。我们接下来认真检查一下看看，其他裂片都没看出来，就这个裂片翘起来了。我给大家翘一下看看啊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，直接翘起来了，它就是没焊上。我去，电池上一点焊点都没有，这种情况我还真是第一次遇到啊！我看出来了。这个裂片好像被工人放了2层裂片在上面点焊，难怪没有点焊上来。哦，这种情况我真是第一次遇到，是点了2层的裂片，难怪点焊机焊不上来。这种情况还属于员工操作失误，应该这个算是工厂流出来的次品了。另一个但是又点上了，这个又是什么情况呢？如果万一有小米官方的工厂人看到我这个视频，不知道会作何感想。这个应该属于小米工厂的次品电池了，为什么会流出来呢？而且还是装在全新吸尘器上出售出来的，这种情况是不是应该说小米品控存在问题呢？我把这个裂片全部撬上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电池上一点焊点都没有的，大家应该能看到吧？我手指头在里面摸一下，它上面一点焊点都没有，说明这个就是没有完全点焊上。我们接下来把这个点焊上，看看这个电池还能不能用了。如果能用的话，那非常好；如果还是不能用，那我们就再做打算维修。接下来我们准备焊接工作。由于小米这种裂片是原厂凸点的这种专用的，我们也要用这种专用的焊针来进行点焊。这个是我以前就一直很少用的一个专用针，就是点这种凸点的。然后我把它换到这个笔上。说实话，这种点焊针真是不便宜。我当时买来一个好几十块，2个的话将近100块。单个的这种针可以买普通针好几根了，所以说真的太贵了，没办法。正好这次来测试一下我这个点焊机点这个原厂的裂片，看看到底行不行。
这个原厂的裂片我也看了一下，大概在0.25到0.3之间的厚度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啊？哎，还是挺牢固的，没问题的，顶得很好，跟原装基本上没区别。这种针真的是很大的，很粗，所以它也比较耐电流。这个多出来的裂片我们先就不管它了，我们来看看电池能不能用了，先测量一下看看。我们设置充电电压，还有这个正负极，千万不能搞错了。如果搞错的话，这个电路板就烧了，就报废了。所以说弄的时候我们也是非常小心。哎，可以了，充电现在是已经恢复正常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说明这个电池就是因为没有焊接上，导致了整个不能使用。但是客户这个电池放了1年多了。他买回来不知道有多长时间了，为什么之前没有发现呢？我也真是觉得奇怪了。我们接下来上机试一下，看看正不正常。好了，我们再通过圆孔进行原装的充电试试，也是正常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好了，这个电池弄到这里也已经全部搞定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想起来，它这个由于是双裂片焊接，另一个裂片不知道有没有焊接牢固，我们还是帮它这个焊点再进行焊接一下，以防以后虚焊造成再不能用。我们也是为了对客户更加负责任。我点了2次。这下它应该不会再有虚焊的情况了吧？我还是把这个多余的裂片剪掉吧，不然在上面也是比较碍事。然后把外壳装好就行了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说到这里吧。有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关注、点赞、转发。我们以后也会分享更多维修小知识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